林沙使用暴风收割法，惹火温泉菜农。我们的空心菜是泡温泉长大的，我们给它做成风暴歌吧。他听到风暴歌，整个心都凉了。哦，挂天气啊，那个大落。大哥，你的面仔无笑啊？啊，有啊，有笑啊。还无过时，我去这个淡啊。可能无安尼啊。拍动吧漂亮姐姐，每周日晚间8点就在东森超市33频道与My Video 同步播出。